这么重的妖气，太岁应该就在井下。我不是让你在家养病吗？你来干什么？我担心你。大胆狂徒，竟敢闯我禁地！我们只是来取太岁，无意冒犯。啊！待着别动。找死！功力这么孱弱，还敢孤身行动，不怕死吗？旧伤未好，又添新伤。你不要想太多了，薛老师道骨仙风肯定是云游仙山去了。老师疼我爱我，怎么会不说一声就走了？还有大凤，他又去哪儿了？静瑶，你替我盗取千年紫金太岁，又帮我炼丹恢复，点点滴滴，龙庭没齿难忘。从今往后，我希望陪伴你的只有快乐。自古人妖不两立，你们妖界那么多美女，我又算得了什么？静瑶，这辈子弱水三千，我只取一瓢饮。瓢之飘水奈何？瓢虽飘水漂流，非瓢飘水水自流，瓢之飘而水止诸尘奈何？禅心已作沾泥絮，莫向春风舞鹧鸪。
等待千年，只为这一天。任凭弱水三千，我只取一瓢为念。十渡百遍，寻一句简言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女人了。你这个回答我还算满意。什么？只对回答满意吗？嗯。